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哈，我是吴忠诚。我今天跟各位聊一个哈，我一直很想聊，这题目太大，但是一直没有聊成，因为那个我那个书袋有几十公斤，所以不方便拿出来。那个我今天聊的是什么？《三国演义》。来，我们先看一下啊，这是传统的版本哈。大概这个我以前我看了这本哈，这个大致主本的啊。随着时代的进步，它一直都有出新的啊，然后还有这个新刊的啊，反正这个内容几乎都一样哈、啊，因为它这个《三国演义》算是一个定本啊，就是它在以这个小说来讲的话，它算是一个定本，因为它的版本比较相对来讲啊比较固定，因为那个故事再编也编不下去了。然后那个再来就是我们再看哈，三国它还在《三国演义》哈，造就了很多生意哈。比如说我们小时候我们常听到说，少不看《水浒》，老不看《三国》，因为看《水浒》，少年看《水浒》，血气方刚，会借之在斗嘛。那老不看《三国》，是因为《三国》里面全是在斗智嘛，所以就会变成老奸巨猾。其实这个哈，四大奇书哈，我们在只要是华人社会哈，大概从小的国文课本里面都有吧。像比如说我们初中的时候好像读过一个是、第一个好像是空城计吧，诸葛亮的空城计。然后高中的时候读的是三国演义里面那个蒋干盗书的那一个哈，那个周瑜打黄盖，一个愿打一个愿挨，然后蔡瑁张允啊被他们这误杀了，这个哈就是因为蒋干盗书，这个 stupid 的蒋干跟周瑜以前是同学过。那在就是教育当局都希望说，只要是华人都希望读这本书，因为这四大奇书之首嘛，最完整的一本，就它，因为它经过就像雨花石一样，经过很多种这个历来说书的人讲了以后，这个已经几乎是完美无瑕了啊。所以说你说少不看水浒吧，但是我们就有人啊，就出了这种，连这个连巧连智啊，这么小孩子哈、啊，幼童都有三国的版本哈、啊，像这个是孩子的小学的时候、啊、读的，里面有注音符号的，三国它上中下，很完整哦。我这个我都看了，因为这个我当初买给小孩的时候，我都会先看。那这顺便讲一下哈、啊，就是台湾有很多的庙哈、啊，都是祭拜关公嘛，关圣帝君嘛，像比如说台北市香火鼎盛的行天宫就是关圣帝君嘛，啊。那 这种只要是拜关公的地方、啊、它都会有这类似这种的，它有绘本啊。我这边有很多这样的书哈、啊，那个有什么关圣帝君解冤真经啦、啊，什么戒淫真经什么一大堆啊，那都是后人编的了啊。那个东西其实看不看都无所谓，因为这个时代已经改变了啊，靠那个东西，靠那个宗教来约束人的行为是很有限的啊。那这本书非常好，这本书是大陆人写，然后，海峡两岸都出了，然后那个台湾是出的是那个繁体字版。我觉得这种书哈、啊，虽然是不便宜，但是它蛮好的，就是它里面是图文并茂，它的插画画的算是比较好的，啊，因为给孩子看哈、啊，给这个小学生看的时候啊，插画很重要。因为他要看这个插画才能够去想象那个故事、啊、的情节啊。那等一下我们就要讲到，就是我特别喜欢，我那边有这么多版本的原因，而且我这边还有很多人家的画像，我也自己也画这些三国人物，关公啊这些人物，因为我家还有塑像啊，有那个铜的啊，什么各种金属或者是陶瓷的雕像，大部分主题都是关公吧，因为关公是这个最显眼的一个哈，像这种一本通这种哈，我觉得这个值得推荐，家长值得推荐孩子看这个啊。那这个是这是青少年部分哈，然后到老年的人哈，老年人是老不看三国吗？就是要练习老奸巨猾的话，我这边有很多这样的书哈，秀一下啊。这些我都看过了，我这能够秀，就是因为它里面有一些可取内容。这是 DVD，
台湾的一个先生，他在讲这个啊，这是一个 DVD， 只有CD， 只有声音，没有那个影像的、啊。那因为你在开车的时候都可以听他讲，他讲的也还不错。他只讲了一个就是，刘备的经营学，就是他当初是怎么样子把那个黄金贼哈、啊、吸收到他下面的。这个其实那个曹操也吸收了那个东吴。魏蜀吴三国都吸收了黄金贼，因为你这个需要人嘛，打仗需要人啊。这三国商学院的大陆人写的很不好啊。那这个什么诸葛亮那个谋略家，这个也还不错，这罗志仲啊，写的还可以啊。那但是我在封面上我的心得是画了一个这个。有点猴面人的感觉、啊、因为诸葛亮是、啊、那个鲁迅评诸葛亮，就是《三国演义》把诸葛亮写的已经接近妖人、啊、接近妖人。我觉得这讲的是一语中的、啊、因为说书的人他需要吸引那个听客嘛啊。那这个是也是大陆的，叫沈杰啊，沈杰万同写的这个《诸葛亮兵法》，这本书也不错。那每一个人他都讲了一些这个，他把历史故事拉进来，来讲诸葛亮的事迹哈、啊。这个诸葛武侯是他是真的是伟大啊。那当然这个是诸葛亮斗司马懿的《空城计》，你看光是《空城计》就可以写这么大一本书，这么厚啊。那个。他这里面是用小说的笔调写的哈，那个这本哈叫戴宗立先生写的这本叫做《兵学三国》，从道天地将法看企业经营，这种书很多哈，就是用这个《三国演义》这个哈来分析一些那个企业经营的这个古为今用的招式哈。我觉得这个，如果你对《三国演义》了解之后，你再看这些东西哈，就觉得很有意思。这就是他上、侧上、那个马上、山上的时候看的书嘛，啊，你坐车的时候也可以看，啊，在那边上厕所蹲马步的时候也可以看，啊，要睡前也可以看一下。这个不无小补啊。这本书叫王少农哈、啊，中华书籍是跨港台啊。大陆、台湾、香港的那个三地，这本书的这个作者叫王少农，他颇有见地哈、哦，因为他画了一些草图，用手绘的，啊，他讲的里面的内容，我觉得挺有意思的哈、哦。但我今天都不讲这些书的内容，因为《三国演义》基本上大家都很熟，像我跟我儿子在吃饭的时候聊三国，我们一直聊几个小时，因为他《三国演义》《三国志》他都看了。然后我这些书他都没有时间看，所以我今天讲一个就是我觉得特别有趣的哈。还有一个就是日本人他恨不得自己是中国人，所以他自己写那个很多那个日本动画，除了有三国的动画之外，还有一种是科幻三国跟动漫，还有漫画，我就看了几本，不是几本的，它是一套，是十几本吧。他居然可以把三国那些故事的人物都抓起来乱凑乱拼，然后自己搞了一个现代版，还家里面还有点色情，居然可以画那个漫画画得很好，我还收藏起来了，因为那个它里面的兵器都自己想，很有创意啊。我是认为说哈、啊，那个虽然它是胡诌的，但是它因为它有可取之处啊，所以我们也是像这本也是啊，这是一系列，这是第一本叫《魔幻群雄》，叫萧玉涵，何许人我不知道啊，就是《魔幻皇朝三国》啊，这个是。不知道是台湾人还是大陆人写的，我不知道，因为我 这种东西我再翻一翻我就不看了，因为 他开始把这个三国的这个故事、啊、自己再改写、啊、我想这种东西的，就像我刚刚讲日本的那个漫画那个，如果是漫画因为是图像你还可以看看，如果是文字你就懒得被糊弄。那我今天要特别要讲的是不是那些东西，是这个这几本、啊、看似不起眼的书、啊、我觉得这特有意思啊。这是一系列的书，这个我买了大概到现在有20多年吧。当时在这一套书叫做山东大学出版，它是专门讲到，比如说三国108位大名人，
三国99个大悬案，三国16次大谋略，三国50次大战争，三国19次大权术，啊，这本书当时只出到这里，啊，20多年前我买的，我在深圳工作的时候买的，啊，它是这个一共5本，其中我特别喜欢的就是其中的大名人，啊，因为我们看到那个历史小说哈。他没有图像，所以我们不知道到底这些人长什么样子，因为他会有这样子的事迹，就他应该有某种相貌，我们可以追索 CSI 嘛，啊，可以去追索成他的样子，啊，那像我在这本书里面，啊，因为他提到了有108个人嘛，所以我几乎是每一个人我都画了样子，每一个人我都画了图像，啊，从黄巾贼开始，啊，然后到这个刘备的特征嘛，耳朵很超长嘛，啊，然后那个双手过膝嘛，啊，然后这个大约是长这个样子啊，然后他因为他刘备的眼睛好像是可以往两边看的，所以啊，当然这是一种趣味了啊，因为这个历史书上说这个他形容刘备是这样子，啊，面如扣，面如冠玉哈，啊，唇若涂朱，老婆嘴没有胡须，啊，鹿臀筋哈，啊，手长过膝，双眼能观看自己的双耳，双眼能看双耳就可以，就是我刚刚画的那样子哈，啊，所以这个我就把他这个特征我提取出来之后，我就画了这个样子哈，啊，这个是。电视剧演三国的时候都会找一个人模人样的出来，比如说像曹操人家是一代奸雄嘛，那而且我们也知道有一个成语叫捉刀代笔的捉刀嘛，就当年曹操在跟这个外国使节来的时候，他担心自己的相貌哈，相貌猥琐啊，不能登大雅之堂，所以他就请他找他一个手下冒充他，然后他自己在旁边冒充卫士，然后双手插那个插手在旁边，然后手上握着刀嘛，啊，那个结果那个人家那个这个外国使节，人家问他说，就打听说这个你刚刚看到这些这个曹，你看到的曹操，你觉得他怎么样？结果那个外国使节说，旁边那个捉刀的那一个哈，看似是一个英雄豪杰，其实那就是曹操嘛，意思就是说。慧眼识英雄啊！曹操虽然假冒是一个侍卫哈，啊，结果人家认出来了，那个人是英雄豪杰，啊，所以有捉刀代笔的这个嘛，啊，捉刀就是指的曹操那个那档子事儿。那曹操的72遗种哈，啊，不是前一阵子有发他的墓吗？啊，其实那个发了墓，结果还是很让人失望哈，啊。理论上来讲，以他这个他第一个。组织军队来盗墓的哈，有他在他旗下有摸金校尉这个官职的人，专门负责挖古墓的这个哈，要筹军饷嘛，这样子的一个人哈，他自己的墓他就怕人家挖，那至于他怕人家挖，他就设了72遗种，他死的时候是，出兵那一天是城门上出去了有四个门都出去了，一大堆人抬着棺材出去，往不同的方向走，让后世的人就不知道他到底葬在哪里。那我觉得最好笑就是啊，在大陆在挖这个曹操这个坟墓的时候，找他坟墓的时候，居然还参考了那个《聊斋志异》里面的。然后我们在讲到《聊斋志异》的时候，我再把那篇文章拿出来跟大家分享好了，那很好笑，那我也看过了，那个是一个完全是一个神话传说哈，因为在水底下，那还有机关的。那个我们想象中间哈，大家一讲到这个张飞哈，大致就是长这个样子嘛哈，那黑粗大一个大老粗的样子，络腮胡子。这个现在不是又有学者在张飞的故乡说，张飞不但不是长那个样子，而且他长得很英俊啊。高大俊美，然后他还写了一笔好毛笔字，所以跟我们讲的那个猛张飞哈，是完全不同的两码事儿，啊，所以我们在想横毛利马，远
演员证啊，天下无敌大英雄，这些东西都是我们的刻板印象哈、啊。当然，我们这个最重要的几个人物里面哈、啊，当然要讲到是关羽啊。关羽这个，我们在所有的那个那些神他画的像哈、啊，就那些神像啊什么的哈、啊，画到关羽的时候，他都是戴了一个绿色的一个软巾，头上戴一个绿色的软巾。那然后就是他是没染工嘛，胡子很大。然后据说他打仗的时候还要做一个套子，把那个胡子放到套子里面。那个胡子有套子这个哈，在历代只要留那个大胡子络腮大胡子的人，基本上都有。从关羽哈，然后那个谁那个曾国藩也留大胡子，也做了这个套子。有的时候是吃饭的时候要当像围兜一样，像小孩婴儿的围兜一样，怕那个污染到他的胡子，那个饭菜。那据说张大千睡觉的时候也用了一个那个胡套啊，但是我们只知道他是没染工，而且我们又看到关羽的那个图像里面都是头上戴一个绿色的软巾，他几乎是关羽哈、啊、没有一张图像是穿的铠甲这样，戴了钢盔这样子的东西，戴头盔这样，通常都是戴那个软巾的，不管是看春秋了还是干什么，或者提着刀子的像都是戴了绿色的软巾。那我其实啊，因为关公是在这书里面他是勇猛嘛，这个过五关斩六将，啊，然后温酒斩华雄，都是英勇的不行的一个角色，啊，又说他这个平常是眼睛是半眯的啊，因为他是那个卧蚕眉，然后那个凤眼啊，那个一条凤，然后他是这个那个眼睛像竖眉哈、啊，他的眉毛是竖眉。这个素眉这些特征啊，小说里面讲的那些东西啊，其实就是素眉，就是我们的眉毛是横的嘛，他们是那个很斜的啊，超过45度啊，比45度还斜，就像那种那个道教里面那个王灵官那样子的相貌，很怕人的。关公平常都是眯起来眼睛，等到他要杀人的时候眼睛就睁开了啊，就要准备杀人，这其实都是一种。职业杀手的那些叙述嘛啊，但是我特别要讲的就是哈、啊，以我自己的推测哈、啊，我认为关公哈、啊，他可能长这样，他是一个光头秃头，他有虽然有胡须哈、啊，然后你看他平常是眼睛眯着嘛，然后等要杀人的时候眼睛就开始圆正了啊，然后他从侧面看他是这样，为什么我会画他是一个头发是秃的呢？啊，这很简单。这关公他本身原来是一个什么？是一个杀人通缉犯嘛啊！这个冯长生说他是白面无须书生啊，那个过潼关逃逸前哈、啊，用黄河水洗脸的时候哈、啊，结果把那个脸一下就变成红色，从此之后他就是红脸关公，这都是传说了。那个用那个黄河的水，总会把脸洗成红色，这都是一些那个、他原来是这个。白面无须的书生，这都是那个，都是一些无稽之谈了、啊。还有一种传说，说是他把头发哈、啊、拔发哈、啊、当须后，竟然成为没染工，啊，这都是胡说八道的哈、啊。那个，但是这个是这本书里面这是算学者他们收集的，非常好，非常好，让我们可以得到捷径。我为什么画关公他是一个秃头呢？道理很简单。像这种天天要杀人的人哈，在战场上的人，他的那个肾上腺激素是每天都是高，那个分泌非常高。那这个还不够，他随时都要出动要有杀机的人啊，他的体内的睾丸酮啊，是别人的好几倍，甚至于十几倍。睾丸酮分泌过多的人会怎样呢？会有雄性秃。你去看那个摔跤选手、格斗选手，很多人都是秃头，他们很凶残，一上去就要把人家打死。那种人通常都是秃头，为什么？就是因为他的睾丸酮非常多。如果一个女的睾丸酮多的话，分泌多的话，她就长胡子了。女人长胡子，确有其事。所以这个关公，我推测哈，为什么要戴一个，一直都要戴一个绿色软巾啊？把那个软巾拿掉，他头上是红衫灼灼啊。这个是我的一点小推测哈，因为这里面每一个人我都画了，啊，都是挺有趣的啊。那曹操是一个
治世之能人哈，能成乱世之奸雄哈。我把曹操画成这样，应该虽不中亦不远矣，大概是这样，是一个有智谋的人，但是他又很狠，然后他又很好色，他因为好色的关系，把他那个儿子哈，因为他强上了别人的那个老婆，结果他儿子做了替死鬼，被宰掉了。那这里面其他的我就不多谈了啊。我们再来想想看哈，这个董卓是长什么样哈？我对董卓的那个印象里面，他是陇西独夫啊，东汉的灾星哈。董卓本来是一个军阀啊，那当然他有干儿子就是吕布嘛，然后还有貂蝉。貂蝉这里面有这个书里面有讲，貂蝉是查无此人的，完全是一个小说杜撰出来的人物，没有貂蝉这个东西。那董卓我把它画成这样子哈。董卓本身就是一个军阀，而且是一个武将啊，所以他很凶狠的。那个小说里面不是讲说那个他在那个貂蝉不是要离间他们父那个义父子关系吗？就在那个亭子里面正在那个跟那个吕布在卿卿我我的时候，那个王允安排那个董卓出现，董卓一看到他马上就冒火，眼睛就冒火。冒火之后就拿起那个戟啊，方天画戟啊，投过去，投要想要标中那个吕布，吕布就绕跑了。哎呀，这个情节其实啊，如果你仔细的想一想看啊，应该不是这样子的啊，应该不是这样的。那个这些大英雄啊，想要会被一个女人这样子迷成这样，那这个那他又不是乱世英雄了。因为他们的那个女人太多了，他不会为了一个人会把他给搞成这样子，而且曹操是极为好色的。那我们看看孙坚好了啊，孙权的老爸孙坚，他是本来是应该是有继位的可能，因为他在井里面挖到了玉玺嘛，他挖到了玉玺，所以理论上来讲的话，应该是由他来继位了，因为你的皇帝的玉玺都被你挖到了，那这不是汉的传国玉玺啊？孙坚得玺啊，但未称帝啊，这很好笑啊！刘演好像公孙瓒啊，这样，我这个我就不用一个一个来翻了啊，因为这里面太多的有趣的东西，我只是跟各位分享一下，就是说这本书里面啊，你看啊，虽然一个这么简单的一个小书哈，它里面举了108个，在三国里面108个名人，那每一个名人我都画，比如说吕布啊，我画的吕布是这样的，啊，顺便讲一下哈，这个三国第一好汉吕布哈，在三国演义里面，我们常常会讲说关公哈是武圣吗？武圣关公其实不是哈，那个关公是。就是在现代哈，不管只要是华人社会哈，警察也拜关公，那个绿林就是那些歹徒也拜关公，因为他义薄云天嘛，讲义气嘛。所以那如果是关公在天之灵的话，他要保佑谁呢？到底是要保佑这个除暴安良的警察呢，还是要保佑这个为非作歹的那个这些歹徒呢？啊，两个都在拜他，啊，这就是一个疑问了。但是啊，有人说关公是武圣哈，武圣关公就不是，那个练武的人哈，他拜的不是关公，他拜的是岳夫子，岳夫子就是岳武穆岳飞，啊，练武的人他们上香的时候，他们拜的那个神是岳武穆，不是关公啊，因为练武的人认为关公的道德，他的那个行为是有瑕疵的，而岳飞没有，所以，岳飞是被练武的人尊奉为神的啊，那个吕布这个角色哈，在这里面就有三英战吕布嘛。你看，关公拿的那种大长的那个关刀啊，然后那个张飞拿的那个蛇矛啊，然后那个吕布啊，不是那个刘备拿起那个宝剑，两把宝剑都出来。这个你在庙里面那个砖刻上都有，不管是那个交子烧还是什么哈。还是那个简年，他都有这种故事啊，还有一个叫砖，雕砖也有这种的，砖雕也有这种情节，或者画的壁画都有。
三英战吕布，三个人都打不过吕布一个人，吕布还骑着马用那个方天画戟，你看你都伤不到他，你两个拿长兵器，一个拿短兵器围攻他，都骑着马围攻他，打不过他一个人，那可见吕布有多厉害。所以三国里面最厉害的第一名是吕布，关公还不知道排到第几了，关公排算第二好了，简单讲他算第二好了。那但是吕布才是那个啊，但是吕布哈是什么样一个一号人物哈，这里面就大费周章了。那这里这个一百零八个人我全部都画了，那个我今天只是跟大家那个里面哈，这样夏侯淳啊是长怎么样，他有独眼龙嘛，所以我就把它画成这样。这挺有意思的哈，这种活动哈，我希望各位朋友如果有兴对画画有兴趣的人哈，不好不妨哈那个不妨这个照我这样子来那个如法炮制一番啊，来把三国里面人物啊统统拿出来一个品评画一下看看啊，就会有很有趣哈。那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哈，我们讲说吕布的赤兔马被董卓送给吕布的赤兔马，后来那个赤兔马又吕布被干掉之后，又送给关羽嘛，不曹操不把他送给关羽吗？那赤兔马到底最后是怎么样一个结局啊？那关公最后不是骑马的坠马吗？他坠的马那匹马是不是赤兔呢？啊？这个根据这些学者专家的研究说啊，关公最后他坠马的时候那匹马就是赤兔，而且赤兔以后就无疾而终。这里面其实还有其实还值得推敲，我是觉得这个故事啊，历史故事也值得推敲的地方太多了，如果你的生活经验够丰富的话，你的疑问会更多加倍。比如说我们现在来讲一下啊，关公 最后为什么会死掉，很简单，他死的时候已经要60岁了，50多岁快要60岁了。如果你以一个剧烈运动的运动员来讲的话，他的巅峰时期最多只能到30多岁，超过35岁已经是超龄了。关公 一直在超龄的使用，还在战场上冲杀，他能不死吗？那最后他要死的那个时候，你想想看，他拿到那个关刀要跟人家拼火拼啊。再来我们看看那个赤兔马，赤兔马在开始服役的时候 是几岁，一直到他最后把关公给摔下来了，因为他腿一下被绊到嘛，马失蹄嘛，所以让关公从马上摔下来嘛，就被人家生擒然后割掉头了。然后关公割掉头之后，据说啊，这个佛教里面还有一个那个伽蓝尊者啊，佛教把那个关公那个封为伽蓝尊者，就是因为那个关公说没有头嘛，因为他身首异处嘛，那个头被那个被献给大家看嘛，想要献宝的，哎，你看关公被我干掉了，他头在这里，结果大家这个关公的尸体上没有头，所以用木头雕了一个头给他入葬下葬，那关公就冤魂嘛，他就在空中就在那边就抱怨，结果有一个佛教大师，他说那个就超度他，超度关公说，你因为杀孽太重，你杀了这么多人，人家比你还冤枉，那你就是 你被杀了，这是冤冤相报，你现在应该要冤冤相报何时了，所以你现在啊，让我把你镇在那个庙里面的，庙的后面有一个 韦陀菩萨之后还有一个关公叫做伽蓝尊者，伽蓝就是 庙的意思，兰若的意思啊，伽蓝尊者，你可以在庙的后面就可以看到一个关公啊，另外一个韦陀，他们都穿着艾迪达球鞋啊，韦陀是拿的是那个剪啊，拿了剪，这样双手合十，他剪在这边，那关公就拿的那个他的那个青龙偃月刀。那我们再来讲一下青龙偃月刀啊，青龙偃月刀实际上也不存在，那个玩意用在马上马战非常不利啊，马上用的是马刀啊，马刀不是那个样子尺寸的，但是马刀是人家一般来讲是斩马刀，是在步兵拿来斩马的，像比如说对付金兀术的时候有那个拐子马啊，他们有那个砍那个马腿，用盾牌 挖坑，然后躲在底下，等到那个马经过的时候，他把盾牌一掀开就拿那个斩马刀把马的腿斩断，
他几匹马连在一起之后，那有一匹马的腿一断之后就扑街，扑街之后，然后那个其他的马就被拉了，被连累到，通通倒下去，然后就好好消灭他。青龙偃月刀，这个是在小说里面存在的，真实的时候没有这个，没有在马上，没有人在玩这个东西的，那完全都是。